干爹，你支不支持我做画事人？你有那么多人支持，不用我也够了。我叫林怀乐，是和连胜的画事人，坐在我正对面的。他叫东莞仔。如果放在2年前，他敢对我这么讲话，那我就约他一起钓鱼，让他下去陪大迪。2年一次的社团画事人竞选就要到了，这意味着我要交权让位。以后的人生就像这些叔父辈们一样平庸且乏味，运气好就喝茶混吃等死，运气不好就被仇家暗算。权力真的可以让人上瘾，我非常享受这2年一人之下的感觉。今天这一桌子的人变化最大就是东莞仔，2年前还是替我卖命的古惑仔，现在却要和我竞选画事人。我看着他此时的神态，仿佛看到了2年前的大地。福州人呐，最拿手挑鱼丸，水里一煮啊，他为了这一次能够竞选画事人，东奔西走到处撒钱拉票。我虽没大地有钱，但这些年社团内事情我都是有求必应，从不推脱，从而也赢得了一些叔父辈们的信任与支持。阿乐做最合适，我决定支持大地。阿乐真心为社团，他这会打进尖沙咀。打进尖沙咀，进去再说吧，我还想上月球呢。我也是尽自己最大努力，能多拉1票是1票。那时候东莞仔还是比较单纯，都跟着黑哥专心卖糖丸。由于他们的糖丸生意都在大地的地盘，所以这1票我也没办法得到。邓博是社团威望最高的老人，他清楚地知道大地的实力，为了社团将来的发展考虑，要平衡且不能让一个人独大，因为大地已经触犯到了邓博的底线。如果谁给的钱多就选谁，不如拍卖吧。我们毫无公信力，还要我们干嘛？我选阿乐。好在邓博当时表明了态度支持我。按照邓博的交代，我需要找上一届画事人吹鸡，从他手里交接完龙头棍才算是竞选完成。大迪知道竞选结果后非常生气，自己花出去的钱没得到这些人的支持，就于是绑架了2位收钱不办事的大哥，以此报复，并给前画事人吹鸡打电话要求把棍子交给自己。打电话跟邓博说你不服阿乐，不交龙头棍给他，打完之后把棍子拿来给我。吹鸡也是一把年纪了，想养老安度晚年，不想在这个节骨眼上得罪任何人。那么左右为难的他选择中立，他安排心腹把龙头棍藏好，等待我和大迪双方实力悬殊之后再决定给谁。警方察觉到此次的画事人交接出现了分歧，日和连胜可是拥有5万名社团成员的大帮派，如果不提前介入会造成极大的公共安全事件。如果外面谈不拢，那就在监狱里谈好再出去。龙头棍现在被吹击的人带到广州藏了起来，我吩咐社团律师去通知火牛，想办法把龙头棍拿回来。大爹这边也安排人出去找龙头棍，棍子在谁那儿我就砍谁，多少钱我都给。常某按照大爹的安排找到黑哥和东莞仔，以糖丸供应链的价格做筹码去解决龙头棍的事。此时在警局内，徐警司给邓博及叔父辈们一个下马威，社团内部的问题就内部解决，如果胆敢影响到港区社会治安，那么只有一个下场，我要秩序，谁闹事打死他。于是前辈们分别找我和大地聊，我的要求很简单，按社团规矩，只要龙头棍交接给我就行。可大地这边异常的暴躁，串报找他谈根本谈不拢，嚣张至极的他说出了致命的言论：我不听你们老东西瞎扯淡，我自己搞。新和连胜。这一言论彻底激怒了邓博。画事人竞选始终是社团内部的事，可他这一分裂言论触犯了社团禁忌。现在大家都是靠着社团分蛋糕吃，如果谁现在还敢支持他上位，那就是跟自己过不去，与社团的5万帮众作对。我问你，是不是要搞个新和连胜出来？我想大家好，大家又不服我，那就各走各的喽。那好吧，可以打了。现在我和大迪的人马都在广州为各自支持的人找龙头棍，他这一分裂的言论立刻在社团内传开了。害社团，背祖忘宗。乐哥想怎么样？召集人马打他，我们这边随时可以动手，杀进荃湾。和连胜剩下7个区域的大佬坐在一起讨论，又决定维护社团利益，坚决抵制大地。于是此前各自为主的各区域大佬现在瞬间抱团支持我，他们分别给在广州寻找龙头棍的手下打电话，要求停止内讧。大地他疯了，说要搞个新和连胜。兄弟拖进钱以及杂物，必要尽心交妥地道。如有私骗者，死在万刀之下。不好意思，2人都是为社团尽心尽力，我很欣慰有这样年轻人为社团做事。东莞仔接过龙头棍后，连夜开车往港区赶。前画事人吹鸡被抓的时候不小心出了车祸，虽然躺在病房不能动弹，但也知道了社团内的舆论风向，顺势向警方举报提交了大滴的其他犯罪证据，以此向社团表明他支持我的立场。吹鸡全招供了，延长你拘留期，找人搞定他。他是在拘留病房。喂！但吹鸡对我来说已经没有用了，现在大滴的势力很有利用价值，如果他被警方调查，那么一定会影响社团的稳定。反正他已经不被大家认可了，我可以留下他来继续巩固我画事人的地位。
我安排飞机开车撞死了吹鸡的儿子，到他现在唯一的牵挂没了。我明确暗示吹鸡，你是我送给大帝的一份人情，如果你不自行了断，那么将来大帝也找你报复。于是他在病房自己拔掉了氧气管。48小时很快就过去了，出了警局后，身边人告诉我，现在龙头棍在李家园手里。我对李家园也不是很熟，于是只能拿钱以表谢意，但他似乎不领情，哥应该是想要和我谈什么筹码。其实我现在对于李家园的生死就是一句话的事，说他谋反不交棍，就立马会有人出头来替我乱刀砍死他。既然他能替我拿到龙头棍，我想他应该不是那么笨的人，而只是求一份保障罢了。我让身边的助手把这次为我寻找龙头棍的年轻人全部找来，他们都是个区域负责人手底下的最得力干将。他们现在年轻、听话、有拼劲，有助于我正式上位后巩固地位。于是在此，我认他们成为我的干儿子，他们也很愿意接受了这突如其来的提拔。好好干，下届可能你们是话事人，就算有机会，也是东莞哥的。大帝从警局出来后，发现局势已定。我作为话事人，如果不给他台阶下，那么第二天一定会出现帮派火拼。为了社团的稳定发展，所以我选择先稳住他，跟他在车上谈好利益分配，把即将新扩张的尖沙咀地盘的利润拿出来，大家都平均分。同时丑话也说在前面，如果非要对立，大家谁也别好过。如果你非要另起炉灶，这2年我什么都不做，我带整个社团打你。我会准备2副棺材，一副给你，一副给我。经过一段时间，社团在我的领导之下稳定发展。这天我约大帝一起钓鱼，他的言论让我起了杀心，因为他提议要实行双话事人制度。我们社团就一个话事人好像不太好，外面的社团大部分都有2个，万一有一个出了事，还有另一个撑住嘛。我明白他的意思，先前的好言相劝不让他闹，是为了巩固我话事人的地位。现在他一步一步再次试探我的底线，做人真的不可以太贪。不是不支持我吧？怎么会？明天就跟邓博摊牌。王八蛋，我就不信钓不到鱼。我整条蚯蚓，再不行找鱼头标拿个鱼炮来，我炸了就。只有将他灭口，我的位置才不会受到威胁。2年的时间很快，现在又要竞选话事人了。我想继续连任，改变话事人轮值的规则。从东莞仔的神态上看到了当年大帝的模样，他还是太年轻了，有勇无谋。我一定会出来选，到时候看看谁本事大。我是探了在座的其他几位都没有竞选的意思，但是李家园这2年生意做得很大，社团很多兄弟都跟着他赚了钱，风头已经盖过了我。于是我来到叔父被这里探口风，大家对我的连任不反对也不赞成，但最关键的就是邓博的态度。前辈说邓博很看好李家园，不管怎么样我都想试一试，在竞选之日到来之前，我要把对自己不利的因素全部清除。我做话事人这么久，他就臭了我这么久，说我干了大帝。虽然说的是事实，但这对我很不利。我找到飞机，他是我所有干儿子里最听话的，可以加以利用。就快选下一届话事人了，我一定全力支持你上位。古惑仔如果不用脑，一辈子都是像飞机这样的人。我最担心的事情发生了，自李家园从内地回来之后，像是变了个人，之前表示不参加，现在却到处拉票，高调宣布竞选。我约东莞仔钓鱼，借此机会看是否能成为盟友，一起除掉李家园。但他似乎对我敌意很大，我劝他这届不要参选，全力支持让我连任。下届我力挺他做话事人，但他说出了让我非常耳熟的一句话：双话事人了，你是话事人，我也是。此情此景让我想起2年前的大帝，这一次又激起了我的杀心。我假装微笑着看着他，但他的竞选好像对我没有威胁，杀了他等于少了一个盟友。他这一刻也甚至有做掉我的想法。总不能让吉米做。我给他分析了李家园的优势，他也意识到自己应该是没有机会了。于是我和他达成了合作。第2天，我和东莞仔一起绑架了李家园的投资方郭老板，藏在了棺材铺，想以此要挟李家园放弃竞选，但他并没有服软，这让我非常担忧。那就是没得商量了。没有，准备替郭先生收尸。郭先生死了，有很多人陪葬，加上有邓博的支持，恐怕这次竞选真的是要让位了。我找到邓博聊了几句，我再次确认了他会全力支持李家园上位，但是只要让他闭嘴，就可以省去这一大麻烦了。既然要做，就要做得彻底。龙头棍是属于我的，我也一定要连任。我安排手下把龙头棍带回内地，我找到飞机继续骗他，让他除掉李家园，扶他上位做话事人。但是这一次，我不知道飞机为什么没有暗杀成功。我安排东莞仔在棺材铺附近埋伏，主要就是看住李家园的老板。他收到眼线消息，李家园出现在棺材铺附近，他想借此机会，正好在自己的地盘做掉李家园。把路口封住。是，你这边。喂，
我接到电话后知道了此事，不打算前去处理了。既然昨晚飞机没有坐掉他，而且今天他出现在了棺材铺附近，郭老板被藏的位置是怎么泄露，我也不想追查了。我想他应该已经掌控了全局。此刻的时间，我需要解决儿子丹尼的事情。他被其他帮派的古惑仔收保护费，孩子教育的缺失让我这个当父亲的非常内疚。在社团我可以呼风唤雨，做到了画师人该有的担当，但对于丹尼我感到非常无力。我下楼小心翼翼地叫住他，希望可以跟我一起回家。但是丹尼似乎对我的出现感到紧张和害怕，我并不会去责怪他。带你回家。我号码帮的。他向外跑了出去，我紧跟追了出去。此刻画师人的身份对我来说不重要了，多年的黑社会生活早已没有了亲人，那么现在我只有丹尼，我不能失去他，一定要把他追回来，来弥补我做父亲的责任。别吓着他，带他回家。第五式，我室内式，父不能传子，子不能传父，兄弟可传弟。第六式，凡我洪家兄弟，不得作践捉拿洪门兄弟，倘有旧仇宿恨，必要传出。